要不然原来都睡不着。是吗？我都还疼醒。你这个瘢痕哥的今天最后一次了他认识了我们很久了，从刚开始前胸的那个瘢痕疙瘩，来我们看看现在恢复的怎么样？特别好，特别好。对，真棒，好，一点感觉都没了，现在是吗？特别好，要不然原来都睡不着。是吗？我都还疼醒。当时你是怎么找见的我们？我好像是在小红书上面看的，特别难受，然后我就上网查，然后我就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态去了北京，结果特别好，我现在都跟身边人说，我身边也蛮多，是吗？对，有好几个也来了，就是，好，谢谢你。